我是在地新闻，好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台湾民意基金会公布上新的民调，总统蔡英文就任一个月支持度60.7%，甲这个5月比起来是降低10.5个百分点。啊，来行政院长苏贞昌所领导的内阁，嘛为5月69.4%降低到60.8%。不过，民众对政府施困的表现的满意度63.2%，是比5月份增加7.7个百分点。总统蔡英文2020就任前后，支持度破70%，一个月了后，拢总1074个建本，误差2.99%。上新的民调，蔡总统支持度来到60.7%，和5月比落10.5个百分点。这跟蔡总统兼党主席有直接的关系，通奸罪的除罪的这个释宪有直接的关联。第三个，这个跟罢韩行动是有关联。行政院长苏贞昌内阁满意度嘛对5月69.4%落到60.8%。要注意的是，经过5月纾困之乱，民众对政府表现的满意度6月来到63.2%，比5月增加7.7个百分点。我把蔡英文的民调当成也是一张图你们自己去翻里头有那一张图，我看起来是一只要咬人的螃蟹。也请蔡英文政府要注意民意其实是非常强烈的在监督啦。纾困还未结束，后一个阶段要怎做，和政府的支持度变化嘛少有关系。